取消关注。就是我们之前讲了微博的创建以及个人微博和这个广场微博的这个列表的获取，然后掌握出来之后呢，我们再去讲这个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就是我可以关注一个人也可以取消关注一个人，对吧？然后我作为一个用户进来之后呢，我可以看到我自己关注的人，也可以看到关注我的人，也就是我的粉丝，对吧？这是微博的一个最基本的功能，也是一个最重要的功能之一。那有了这个之后呢，我们才能去把我们的这个首页做出来，对吧？首页是显示的是自己的微博外加你关注人的微博啊，如果这个没有呢，我们再往下的功能就做不出来了。所以我们也是本着这个循序渐进的一种思路来去做吧。好，这部分呢和前两部分，就是个人主页和那个广场页那部分呢，就不太一样了啊，就是稍微会复杂一点啊。那我们就看一下，内容也会稍微多一点。首先呢，我们要创建数据模型啊，用户关系啊。我们现在数据模型里面只有一个 users 就是用户表，还有一个 blogs 就是微博表，对吧？然后这里面没法存储这个谁关注了谁这个关系啊，所以我们得存储一下。然后呢是查看陌陌代码，就是我们看一下我们这里面做的一些功能啊，比如说和陌陌相关的有那个关注人的列表啊，还有一个粉丝的列表啊，这块的代码我们看一下。然后呢是我们开发这个路由啊以及接口。这个路由呢就是我们要渲染出这个粉丝列表和关注人列表。接口呢就是我们点击按钮的时候我们可以执行这个关注某个人或者说取消关注某个人啊。好。这就是我们这部分所做的这个所有的开发任务啊。然后完事之后呢，我们要进行这个单元测试。这就是我们文章最后一部分内容。然后我们就继续就行了。然后直接看这个数据模型。数据模型呢还是按照之前套路，先是回顾一下这个数据模型的设计，然后呢再是开发数据模型，然后呢再是同步到数据库。反正跟之前是一样的。最主要的我们看一下这个数据模型的这个设计之前的。现在我们有了 users 表啊，也有了 blogs 表。blogs 表呢和 users 表中间这个关系也已经建了。然后接下来呢，我们要做关注和取消关注嘛，我们要加一个 user relations 这个表，就是用户关系这个表。这里面呢，大家看标注了这个颜色的这个地方，其实最主要需要我们建的就是 user ID 和 follower ID 啊。user ID 呢，就是我们这表示是这个当前用户的 ID， 然后 follower ID 呢是被关注用户的 ID。比如说，张三关注了李四，也就是张三成了李四的粉丝，张三的 ID 是1，李四 ID 是2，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应该建一条记录， user ID 是张三， follower ID 是李四，对吧？也就是说我们把这个粉丝的 ID 以及他关注的这个人的 ID 分别写到这两个字段上。这样的话我们这个表中其实存储的就是两个用户的 ID 而已。那跟这个 blogs 一样的， blogs 这个 user ID 是存储的这个创建微博的这个人的 ID，这个用户 ID， 所以它需要一个外件来对应到这个 users 这个 ID 上，对吧？证明它是一个用户，有个关联关系。然后 user relation 里面这也是一样的，就是这两个 user ID 和这个 follower ID 这两个 ID 都是用户的 ID， 所以说我们需要建两个外件，针对这两个列啊，这两个列都要建外件对应到这个 user 这个 ID 上啊，因为他们都是用户的 ID， 对吧？所以说这个地方呢，相对于我们之前建的这个数据关联呢，就稍微复杂了一些。这种情况呢其实也比较常见，特别是用户关系这一块一般都是这么做的。那还有一个地方是要提醒，就是我们这个用户关系这个表啊做的比较简单，其实加上这个两个外件之后呢，复杂度反而变得不简单了，对吧？因为它和这个 user 表真正关联起来的。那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就是为什么我们这个地方只存储两个用户 ID 呢？这一点请大家去回顾一下，我们当时讲那个数据库的时候，我们讲过一个什么数据库的三个范式，对吧？就是关系型数据库的三个范式。当时最后一条是有一个就是对冗余数据的处理，就是如果我们这么做的话，当然先提醒一下，对这三个范式已经忘了的同学，我建议你再回去回顾一下，也一共三条啊，回顾一下再继续看。然后说到对数据冗余的处理呢，就是说我们这儿这么设计是能最大程度的减少对数据的冗余，没有数据的冗余，然后那个数据的结构化以及数据的体系化就会比较完整一些。有数据的冗余呢，就会导致一些我们后面可能有一些不可预期的一些问题会出现。 OK， 反正这大家都明白，就是说我们通过一个表能存储一个用户的关注关系，比如说张三关注了李四，然后把张三 ID 存到这里面来，把李四的 ID 存到这里面来，然后我们就记下来，对吧？反正这个思路大家要明白，就是怎么去实现以及怎么去显示关注人和粉丝列表，这个我们后面会慢慢说啊。但是我现在讲到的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存储完了之后能把这个关系记下来，这个事情你要明白。比如说你这个设计你要能明白，这个设计能满足我们现在所说的这个关注和取消关注这个需求才行
啊，如果这个地方你不明白的话，你抓紧时间在右侧给我提问啊。OK， 那我们就继续啊。好，有了这个模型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代码写一下。好，写代码呢，我们再进入这个 DB 里面，这个 model 啊，我们新建一个叫 user relation， 第二 JS。好，同理还是先把注释给写上 ，description 叫做用户关注关系 ，author 写上你的名字 ，OK。跟之前一样啊，跟我们建这个 blocks 一样啊，首先我们要把这两个东西拷过来，对吧？这个C-class 的实体以及它的一些类型拷过来，那我们就直接拷过来就行了。然后拷过来之后呢，我们看一下我们需要建的两个列是 user-id 和 follow-id， 这两个列其实都是就是 int 类型的 integer 类型的，所以说我们只需要 integer 就好了。那我们就开始建了啊 ，user relation 复制成什么呢？复制成 cycle.define， 对吧？这个我们就直接写了啊，这块之前已经说过好几遍了。好 ，user relation， 然后呢，两列啊 ，user id type 是 integer， 然后 allow none 就是是否为空，那是 false， comment 注释用户 id。第二列的信息呢是 follow id integer， 然后 allow none 也是 false， comment 里面写一个被关注用户的 id， 一个是用户的 id， 一个是被关注用户的 id， 也就是说是这个关注了这个，对吧？我们通过这个把这个关系记下就行了，然后最后是输出啊。好，这样的话这个关系就建好了。建好之后呢，我们在这个 index 里面去引用一下 user relation 复制成 require。 好，引用完了之后呢，我们要建关系，对吧？上面这个关系呢是什么？是这个 blog 和 user 的关系啊。然后我们再建两个关系，一个呢是我们根据这个图啊需要建两个外件，一个是 user id， 另一个是 follower id，他们都对应到 users 这个数据表中，对吧？所以我们需要建两个外件。这样的话呢，我们先根据这个 belongs to 这种方式来写。这样的话，我可以写 user relation 点 belongs to user， 然后 foreign key 等于什么呢？等于 follower id， 这么写。然后我们可以再写一个 user 点 has many。user relation， 然后 foreign key 等于什么呢？等于 user id。 OK， 为什么一边使用 belongs to 一边使用 has many 呢？因为我们要建两个，对吧？一个是 follower id， 一个是 user id， 所以说我们要把这两个列都要通过外件对应的 user 这个数据模型或者这个表上。那我们如果用一个的话，每个都能只能穿一个外件，对吧？所以说一个是肯定不行的。那我们正好是有这个 belongs to 和 has many 这两个关系可以建啊，那我们就通过这两个呢，正好是建两个外件的关系。这样的话，我们从语义上可以看一下 user has many， 也就是一个 user 能有多少呢？能有很多个 user relation， 然后呢，它在语义上是一个一对多的关系，然后呢，通过这个 user id 去对应起来。其实实际上呢，它是一个并不是一对多，它是个多对多的关系啊。只不过呢，我们这个地方是比较简化的它的一种形式啊，我们通过这种形式来去做。其实你说它的一对多也完全可以啊。比如说我们如果只考虑这个 user ID 的话，一个用户他可以关注很多个人，对不对？比如说张三关注了李四，张三关注了王五，张三关注了赵六，那这三行里面这个 user ID 全是张三，对吧？就跟我说的这个张三创建了三个微博一样，是吧？是这一个意思吧？张三创建了三个微博，这个比较好理解。那张三创建了三个用户关注关系，这个也很好理解，对吧？啊，所以说从这个点上来讲呢，它也是一个一对多关系，所以我们这么写的完全是没有问题的，也能实现以后的功能啊。然后至于这么两种写法对应到数据库的怎么样操作呢？我们在后面如果操作的数据库呢，我们再去拿过来给大家去说一下这两个地方啊。差点忘了一点，就是把这个输出出去。
总之我们这么做是创建了两个啊外界的关系，然后对应到这个 ID 上。好 ,OK, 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数据库给同步一下了。同步数据库是通过 Node, SRCDB, 然后 Sync。OK, 成功了，然后我们看一下 SQLize 里面啊刷新一下。这里面就是 UserRelation 对吧，啊 UserRelation 它的列呢我们看一下。ID, UserID, Follow ID, 啊然后这两个时间。然后我们再 out 一下，就看一下这两个外件的关系。好，确实有两个外件对吧，大家可以从自己电脑看一下，确实有两个外件。分别是 UserID 对应的 ID 和 Follow ID 对应的 ID。啊这个地方可能看不清楚，你自己在自己的电脑看一下。总之它这个对应关系正好是符合我们这个地方写的这个代码，也符合我们这个图中画的这个关系啊。OK, 那有了之后呢，我们可以把这个代码重新启动一下。好，启动一下，然后我们访问一下这个 localhost。啊，因为我们重新把数据库那个重置了一遍，所以说它的数据是空的啊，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呢可以趁机再注册两个用户，第一个叫张三啊。注册很快哈，然后我们可以再注册一个李四。好，那我们用张三登录就可以了。登录完之后呢，我们可以发布个微博啊，你好。OK, 在我的空间啊，没有问题对吧？